把空缸放倒，用水喷湿玻璃，找个东西把水刮出来，随便摆上几块准备好的松皮石，用骨架胶固定所有石头，把缸转到侧面，在缝隙的底部全部塞上生化棉，用发泡胶堵住石头上半部缝隙，去掉水泵调水开关，换成生化棉，放入水泵，加入青石，用毛刷刷平，放入干水台，用镊子找平，找个东西按紧，加入赤玉土，把缸转到正面，放一个雾化仓，用骨架胶固定在石头上面，找两块小石头挡住雾化仓，用骨架胶把石头连接在一起，打上发泡胶，继续放一块松皮石，放一颗六叶雪，再放两颗小叶赤楠，加土盖住植物根部，用纯净水喷湿土壤，出水管接上三通，把雾化器放进雾化仓，盖上一块生化棉，铺上准备好的短绒苔藓，并处理好细节，用纯净水喷透苔藓，倒入小石子，加入纯净水，测试雾化器，找一个钓鱼的坐在石头上，放几条可爱的小鱼，吹一口仙气，完成。